亲不痛，爷爷给娘亲呼呼。爷爷乖，是娘亲没有保护不了你。这万年雷击木是越来越不经批了，100年了，这凡人的日子清静也无聊。除了那个醉醺醺闯进来的仙女，一夜之后只剩这块凡品玉佩，我却挂了100年。洛如英，双花女帝，也是100年前那个睡了我的女人。洛如英，你跑不掉了！天地法旨，你身为女帝，竟私通下界凡人，诞下魔血剑种。我的女儿不是剑种，仙姑你们拿走，放过红叶。放肆！那魔种流淌着卑劣的异族之血，多活1秒都是对我仙界的玷污。娘亲不痛，爷爷给娘亲呼呼。爷爷乖，是娘亲没有保护不了你。爷爷吧，坏人打娘亲，爷爷吧。有女儿了，她独自对抗整个仙界，把孩子养大，最后被活生生抽走仙骨。原来你就是那个野男人，一个毫无修为的废物凡人。洛如英，你堂堂女帝，竟被这等蝼蚁破了身子，真是下贱到了极点！敢动我女儿一根汗毛，我屠你满门！爹爹，娘亲流了好多血，娘亲是不是要死了？乖，不怕，有爹爹在，阎王来了，跪着把他送回。爷爷饿了，先吃点。好吃。红叶，经脉不仅全部贯通，甚至比巅峰时还要坚韧宽广100倍。我的后背竟然重新长出了骨头，这件新生骨骼蕴含的力量，比我曾经的双化仙骨恐怖上100倍，这怎么可能？是你救了我，外面的3个仙将呢？走了。走了？怎么会走？他们大概是觉得这里没什么可搜刮的，就走了吧。你给我吃了什么？山药粥，家传的方子，专治跌打损伤。多谢。等我伤势稳固，我会立刻带红叶离开。仙界的人很快会再来，我不能连累你。谁挖的你的骨？是坏人，一个白胡子坏老头，他把娘亲抓起来，用好大的铁钩子割娘亲的后背，爷爷打不过他。很好，仙界那帮活腻了的老东西，本尊的纪念名单上该添上几笔。从此刻起，就算是纪元终结，宇宙崩毁，这间小小的木屋也不会沾染上一粒尘埃。那不是单纯的强大，那是一种源自宇宙诞生之初的，视万物为尘埃的绝对孤高与死寂。仿佛只要他一个念头，我连同整个世界都会被轻易抹去。这种感觉，让我这个曾经的仙帝都感到源自灵魂深处的渺小与战栗，快得像一场错觉，快得仿佛从未出现过。我忽然明白了，眼前这个男人是我唯一的生路，这既是坦诚，也是一场豪赌，赌他对我和女儿尚存一丝100年前的情分。我名洛如英，
曾是仙界的双华女帝。100年前，我遭人暗算，身中奇毒，在绝境中逃入了妖域。遇见了你，我回到仙界后，发现有了身孕，我舍不得，便将红叶偷偷生了下来。我以为能永远瞒下去，但3个月前，天道宫的老祖突然发难，联合其余8大仙帝，在我的地宫布下天罗地网。他们用邪法窥探出红叶体内有魔族血脉，称他是魔种。天道老祖以封魔锁穿我琵琶骨，废我修为。他当着我的面，活生生抽走了我的双华仙骨，说要用它去填补仙界大阵的裂缝。我燃尽地道本源，才撕开一道虚空裂缝，逃到这里。9大仙帝，天道老祖，封魔锁，很好。胆敢觊觎我夜魔尘的女人，还敢动我的女儿，这些仙界的爬虫是真的活腻。我知道了，你太累了，先睡一觉。红叶也困了。从此刻起，就算是纪元终结，宇宙崩溃，这间小小的木屋也不会沾染上一粒尘埃。老祖，下界传来消息，派去追杀的3名仙将，命牌尽碎。废物！洛如灵燃尽本源，已是死人一个，不足为虑。那魔种当如何处置？那魔种事关实地禁区的钥匙，绝不可留。传本座法旨，即刻调集10万天兵天将下界，就算绝地3尺，也要将那魔种搜出，挫骨扬灰。你是何人？竟敢放肆！一掌抹平半座地宫，这等伟力早已超出了先帝的认知范围。我只问一遍，是谁出的主意抽我女人的骨？是谁称我女儿为魔种？你是洛如莹在下界找的那个凡？我给你3天，3天后将所有参与此事之人一个不少的绑到我面前，少一个，我便让这仙界从所有的时间线彻底消失。从离开到回来，不多不少，正好3秒。刚才掐住天道老祖脖子的瞬间，抽取对方的记忆，抽骨之事，填补阵法施甲，另有图谋使真。实地禁区，这群仙界的蝼蚁又在里面发现了什么有趣的东西？凡人，这块地本少爷看中。娘亲，你醒啦！一夜，红叶不仅伤势尽复，修为竟连破3境，这怎可能？这节心骨蕴含的力量，比我全盛时期的双华仙骨恐怖了100倍。我终于明白那碗粥是足以让整个仙界不惜掀起灭世越战的无上至宝。醒了。昨晚那粥效果看来不错，看你们母女身子还是太虚，今天我又去拔了几根，给你们炖锅汤好好补补。太初仙参，仙界早已绝迹了10万年，枯骨生肉的无上神药，他就这么拿来炖汤？这个男人到底是什么样的怪物？少主，寻踪罗盘显示，
双华女帝的气息就在这附近。天道老祖亲自下令，若是被我长生林家抢先一步擒获，那将是泼天的功劳。这是什么味道？这是太初元气，难道此地藏有上古大能的仙府洞天？嘘！混沌草、悟道果，发了！这次真的要一步登天了！哼，走了狗屎运的凡人，定是无意中占据了这块仙荒宝地，却对这些至宝的价值一无所知。凡人，这块地本少爷看中，现在立刻给本少爷滚出去，本少爷可以饶你一条狗命。那是我的菜。长生林家，林傲，这寒意不是来自林傲，而是来回身前这个背影。骆如英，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工。正好，交出这院子里所有宝物，再把你那个魔种女儿交出来。如离，请别碰我的菜，更别提我的女儿，不然会死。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！一个凡人，区一个凡人，竟敢威胁我长生林家的少主！这是我这辈子听过最荒唐的笑话。骆如生，那个曾经高悬天穹，让我只能仰望的双华女帝，既然你这么护着她，那就一起毁灭吧！剑阵起！长生林家的镇族杀阵，此阵一出，以我现在的状态，如何抵挡？我本是剑阵一波杀辅助女儿都做不到，难道才逃出升天，就要和叶叶一起葬身于此？我绝不能让他们有事！夫人，这点小场面，别脏了你的裙摆。爷爷，怕不怕？乖，爹爹给你变个戏法，好不好？你把眼睛闭上，心里默数3个数，数完了再睁开，这些鬼就都消失了。真的吗？爹爹什么时候骗过你？哈哈哈哈！装神弄鬼，本少主今天就让你看看什么叫真正的绝望。剑人落，将他们给我炼成飞灰！不可能！二。魔鬼！魔鬼！3。好了，可以睁开眼睛了。看，爹爹变的戏法厉不厉害？这颗漂亮的石头是给爷爷的见面礼。好漂亮，谢谢姐姐。这气息是林傲的，是林傲的本源气息。那些仙人，那些连我都挡不住的长生剑阵，难道真的被他在3息之内就这么变走了？
这九转还魂草可是很难种的。100年前，我只当他是能给我避风港的普通人，可现在，他真的是普通人吗？夫君，叫我什么？夜夜饿了，我去烧点水。既然要过日子，总该尽点妻子的本分。行，你大病初愈，先别累着。灶里刚添了柴，去舀瓢水就行。我曾执掌9000万里河山，区区人间灶火，还能难得倒我？这股道韵是从这水缸里传出来的。陨落了亿万年的太古祖龙，居然像条金鱼一样被关在这破水缸里。不是水，是9天神泉。这里堆了整整一缸，能撑起一方的树心大结世界树。这的至宝，居然被做成了个水瓢。给我起！我堂堂双华女帝，连一个水瓢都拿不动。怎么还没烧开水？如意，你怎么了？手怎么红了？这瓢太沉了，我力气小。沉？这不挺轻的吗？我的三观彻底碎成7粉了。我就说你身子骨虚，一瓢水都拿不动。等会儿我给你加点料，补补身子。红叶喜欢吃碎一点的菜末，别现切。这刀是杀过神的兵器，他居然拿这个切菜。这个在油烟里忙碌的男人到底是谁？他比整片空巨子还要伟岸。谁敢动我长生林家嫡系，滚出来领死！朱玲，咱们中午要不要加个蛋？吃饭了。那是太初仙参，传说中绝迹了10万年的神物，每一口都能让衰败的仙帝强行活出第二世。旁边是一盘清炒青菜、九转还魂草、混沌草、悟道叶，这些哪怕一片叶子就能让仙界宗门杀红眼的圣药，此刻正横七竖八的躺在猪油里，汤面上漂浮着金灿灿的蛋花，隐约可见一头真黄在汤里挣扎鸣叫。但这股足以掀翻凡界的异象，却被这盆满是裂痕的粗瓷压得死死的。这哪是吃饭，这就是把诸天万界的造化直接塞进了肚子里。我不敢动，我这一身刚重塑的仙躯，根本承受不住这狂暴到极点的神性能量。只要一口，我就会像被撑爆的气球一样，化作这小院里的肥料。娘亲，你快吃呀，爷爷做的饭最香了。这种恐怖的消化能力，这种霸道到无视法则的血脉，魔族的帝王真的如此不讲道理吗？不合胃口。我怕虚不受补。张嘴。爹爹也要喂念念。好，都有。
那个叫林傲的家伙虽然死了，但他的记忆挺有意思。原来根本不是因为什么仙骨，从始至终，那帮自诩名门的畜生要的都是我女儿的命，那是开启禁区的钥匙。他们怎么敢？想哭？求你带红叶走，躲得越远越好。这一刻彻底消失得干干净净，取而代之的是足以吞噬万物的森然魔意。我宁夜辰的女人不需要跑。实地禁区时，仙界既然这么想开门，我就成全他们。去换身利索的衣服，明天带你们去仙界收债。去仙界收债。我的双华地宫是我曾经君临了数万年的领域。赵长老，你说那人现在是不是已经在下界的哪个山沟里化成一堆枯骨了？他恐怕到死都想不到，他最信任的我们会亲手把他送上绝路。那是自然。等天道老祖用那魔种开启了实地禁区，你我二人便是泼天的功劳。老祖允诺的无上造化，足以让我们一步登天。洛如英，他的地道本源没了，竟然是个被抽干了力量的废人。哈哈哈哈哈！我还以为是女帝陛下亡魂归来，闹了半天，原来是个被废了修为的丧家之犬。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偏闯进来。不仅自己回来送死，连天道老祖悬赏通缉的魔种都给带回来了。洛如莹，你可真是我的好姐妹呀！他们曾单膝跪在我面前，发誓愿用生命与灵魂效忠双华女帝，永不背叛。啧啧，这就是你在下界找的野男人，长得倒确实是一副好皮囊，可惜呀，脑子不好使，跟着你这扫把星一起回来送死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抓起来，剁碎了喂狗！洛如灵，你真是越活越回去了，竟沦落到让一个凡人挡在你面前送死。杀！这套双华绝杀阵，正是由洛如灵亲手所创，一经发动，
足以围杀同阶大罗金仙。我比任何人都清楚这套杀阵的恐怖，如何强行催动体内尚未完全融合的疯狂幽彩神体，哪怕是燃烧本源，哪怕是神魂俱灭。太吵了，会吓到爷爷。鬼。魔种果然在此。你究竟是什么怪物？下界不可能有你这种存在！这种破烂也配当你的本命法器？我厨房里的切菜刀都比它坚固。回头我去找结世界树的树心，给你削个发簪防身。魔种果然在此。区下界蝼蚁也敢染指本座开启实地禁区的钥匙，立刻交出魔种，跪地自裁，本座可赐尔等形神俱灭的恩典。爷爷乖，天上那老头长得太丑，吓到咱们爷爷了。爹爹把他变成烟花给你看，好不好？好爷，看烟花。好。尔敢！尔敢！姐姐，烟花好看，爷爷喜欢。那可是天道老祖，仙界公认的万古第一人，执掌天道秩序，言出法随，一念可定亿万生灵生死的至高主宰。他的法相就这么被当成烟花放了。天怒了！那股由数十位仙尊与一尊天道至高联手施加的威压，足以将同阶仙帝瞬间炼化成虚无。蝼蚁，胆敢辱天！死来！灭世天法，这是传说中连仙帝都能一击必杀的禁忌之雷。夫君，快带爷爷走，用你那个能走路的法宝，快走啊！
大呼小闹，还有完没完了？不可能！我竟然彻底失去了对九霄灭世紫雷的掌控！爷爷，尝尝爹爹给你搓的闪电跳跳糖，看甜不甜？好吃，酥酥麻麻的。姐姐，还有吗？这怎么可能？姐姐，还要那个紫色的糖糖好甜哦，舌头麻麻的，像在跳舞。想吃啊？那得等天上那个老头再攒一攒。这种糖豆废火，那是老夫耗费万载寿元，祭献了天道本源才换来的九霄灭世紫莲。现在这玩意儿被当成了废火后的跳跳糖。此子绝非凡人，能生吞天法。他是那个消失了万载的寂灭魔祖。诸位道友，若让他带走那魔种，鲜血必将化作焦土。随我献祭神魂，开万仙灭魔大阵。杀！这是仙界同归于尽的最后底牌。夫君，说实话，我挺讨厌这招的。爷爷乖，闭上眼，爹爹再变个戏法，咱们变个大闸蟹吃。大闸蟹？对，那种被五花大绑一串一串的。灭魔大阵落，给我练！吵死了！什么？不！阵法反噬，快跑！我的修为没了，受不了了！这到底是什么魔功？看，爹爹说的大闸蟹够肥吧？爹爹骗人，这些大闸蟹太老了，皮皱巴巴的，还没肉，肯定不好吃。也是，这种老螃蟹确实不适合给爷爷吃。既然不打了，那咱们就该算算账了。100年前，
如灵在妖域被伏击，是谁在背后透的消息？记不清了，没关系，我这儿写着呢。天道老祖，当年你是不是拿了某个人的好处，才敢动的他？这笔债得加利息。是谁提议要挖他的骨？是谁提出魔种这个词的？这本账我都记着，我向来有仇必报。这次你们伤我妻女，我必清算。魔尊饶命！饶命啊！老头子，听说先帝的仙魂最耐熬。你说我要是把你们这一窝丢进锅里，熬出一锅人参汤，能不能治治我夫人的虚不受补？我说这群蝼蚁怎么敢这么跳？原来里面那个饿死鬼是真的醒了。飞快点，都没吃饱饭吗？魔祖爷爷，那里是实地禁区，有诅咒！不会说话就闭嘴。我看里面挺热闹。爷爷，看那边黑漆漆的地方，待会儿爹给你抓个大章鱼好不好？好耶，要大的，还要吃潮汐的大虾。听见了吗？我闺女要吃虾，谁带的路不对，我就拿你们的腿煮火锅。夫君，这是天地初开时的死之规则。里面的玩意儿吵得我耳朵疼。爷爷，站稳了，爹爹开门。哦，是谁打破了楼龙？血肉，鲜美的血肉！九阶归祖。哎，陆英，你看，那头9个脑袋的长城，体型不错，剁了炖一锅蛇羹，应该够吃3天。是谁惊扰本王的长眠？如丽，抱好孩子，别让灰落她裙子上。这一身毛一看就不卫生，怎么能给孩子吃？不过这货火属性挺旺，拿它当干柴怎么样？半部神境的火，烧得快。都听夫君的，这柴火看着耐烧。原来好东西都藏在那座大冰箱里了。愣着干什么？快拉车去大冰箱拿货！快点儿，磨蹭什么呢？曾威震9天的仙尊们，此刻却如一群败犬，拖着沉重的身躯在漆黑的冻土上爬行。魔祖大人，前面那是禁忌的核心藏天神殿，里面那位是真的不能惹呀！求您给个痛快吧！真废！就在这儿待着，别乱跑。夫君，小心些。没事，进去拿点食材，能有什么危险？爷爷，爹爹给你开个大盲盒。好耶，要亮晶晶的那种。这永恒之门好久没拉，估计有点生锈。你看，门坏了。
谁敢打碎本座的大门？灭了3个纪元，终于等到了新鲜的血液，这股血脉的味道，魔种，哈哈哈！天助我也！完了，是饥饿冥神！你说你醒就醒吧，喊什么大嗓子？吵醒我闺女，把你剁成馅包包子都赔不起。是小的小黑不知魔族大人亲临，罪该万死啊！大人别切我，小的一点都不好吃，你就当我是个屁，把我给放了吧。这是天道在哀鸣，法则在崩溃。小黑啊，几年不见，你这出场特效整得挺唬人啊。那是给路过的小毛贼看的，哪敢在您面前现眼啊！我女儿要吃大章鱼，你这神殿里除了你这根老姜，还有没有新鲜点的货？有，后殿冻着一头刚抓的吞星蓝鲸，还有万年年份的虚空帝王蟹，小的这就去给小公主搬出来。行，利索点。哦，对了，把那些老螃蟹也带进去，帮着搬货。要是弄坏了一片林，我就拿你当柴火。这个掌控着禁区，足以灭毁仙界的终极诡异，再给我夫君当搬运工。这小黑服务态度一直不错，当年我来这里买菜的时候，他还没这么说。看来收债的名单上又要多一个名字了。吾修行8万载，代天巡狩，审判过执掌一方天地的先帝，也剿灭过搅动星海的魔尊。平生最厌恶的，便是这种充满油腻与欲望的凡俗烟火。可下方那人竟以禁忌之物为食材，这已不是挑衅，这是对整个仙界修行体系最根本的侮辱。魔头，此等茹毛饮血的野蛮之举，尔等罪孽，当以灭世神雷洗刷，形神俱灭，永不超生。上仙救我，救我呀！此魔头凶残至极，使我等仙界栋梁如猪狗。上仙明鉴，此列当诛，求您降下神法，还仙界一个朗朗乾坤。我的祖宗哎，您的圣光可千万别掉进魔祖大人的锅里，这要是火几只掉10万，这要是串了味儿，老子这条小命天就得交代在这儿，被当成饭后甜点了。去！完了，我不是力量层级的对抗，那是秩序更混乱的规则抹杀。这尺寸倒是够大，用来捞煮好的那只大闸蟹正合适。找死！您才是真正的祖宗。
呵呵，你这网质量还行，就是不太结实。哎，对了，我看你这身甲挺亮堂的，上面好像还自带锋利阵纹，借我用用，刮鱼楼应该不错。极致的羞辱，我的刀心，那是我的9天神法网，曾锁死无数大能。这汤水落在我眼里，是世间最刺目的嘲讽。亵渎，竟敢将大道公理踩进泥潭！我以半部先帝道果为祭，也要请老祖宗降世，将你挫骨扬灰。以此残躯，恭请元始天尊降临，肃清这人间安葬。玄界是疯了，他竟然真的把那位活了在传说中的禁忌真灵请来了。那是老祖宗，天尊大魔，死了必死。那可是9幽之下4回殿的创世天花板，这下死定了。做饭的时候最讨厌这种开闪光灯。何方魔障，扰吾！这团真灵灵性挺足，要不要抓下来做个浇头？怎么回事？元始天尊怎么停住了？不，老祖宗，您怎么能断了我的命数？祖宗，他老人家刚才是不是连夜注销账号了？命硬，适合做肉泥。不准碰我的仙甲！我的仙甲，我的刀技！如灵，你过来，这东西合适。夫君，这可是原始仙甲。管它是什么，能干活就行。你刚才不是发愁这鲸鱼鳞片太厚？你看这边缘的阵纹设计的很有章法，这弧度拿来刮鱼粒简直是神作。你看，又快又省力，这玩意儿还自带防粘功能。杀了我！求你杀了我！去，用弱水冲干净，别把鱼腥气带到锅里去。鳞刮完了，配菜也快好了，现在聊点正事。当初是谁在那块神骨里种下的禁忌血液？又是谁故意引导陆如灵在产下魔种那天，恰好被剥离地位，气运散尽？你怎么会知道？那是因为洛如灵的神骨里根本不是什么天道传承，那是天尊在下界培育星空魔眼的血肉器皿，是温床。竟是这样，我曾经引以为傲的资质，那根支撑我一路杀伐、登临地位，以为是上天恩赐的傲世神骨，从始至终
都只是别人寄生在我体内的一颗种，不过是这颗种子在不断吸取我的气运。我只是一个负责浇水施肥，等待果实成熟的奴隶，这比杀了我还要让我感到屈辱。我所有的尊严，所有曾以为的坚持，都在这一刻崩塌。收割。他以为躲在那个鸟笼子里，拉黑下线，这笔账就能一笔勾销了。别哭了，一切寄生虫占过的烂骨头，扔了就扔了。为夫这就去天上，把那老东西的脊梁骨抽出来，给你熬过针。是下界蛇帝的气息。天道被踩在了脚下。你疯了！你想引起两界死战吗？你看，这就是当年偷窥你的那个畜生。现在我抓回来了，剁碎了下锅，还是拿来喂狗。如英，你选。前一秒，他还在天宫秘境，准备燃烧仙界万古气运，将自身与天道彻底隔绝，躲开那个煞星的感知。下一秒，眼前的虚空被撕得像块破布，无视层层阵法屏障径直，以明天辰拽出元始天尊。魔族，你放肆！你可知动了本尊，仙界秩序将瞬息崩塌，亿万苍生将在星空乱流中化作宇宙尘埃。秩序，苍生，你们这些所谓的神，翻来覆去就这几句台词，我听腻了。如灵，你清醒点儿。那星空魔眼虽是邪物，但只要你配合本尊将其炼化，你便是唯一的永恒女帝。你看看你现在这副样子，与魔为伍，自甘堕落。放开本尊，劝你夫君回头，仙界依旧是你的天下。天尊所言极是。闭嘴吧。天尊，你刚才说那是为了苍生大义。没错，那是为了你的大义，我的孩成了必须被抹杀的魔种；为了你的考验，我被抽骨；为了你的太平，我被逐出仙界，在凡尘挣扎求生。你说的对，我是太顾大局了，所以我决定从今天开始，我不顾了。你不是想要炼化什么永恒之神吗？我看你还是先试试这个吧。这是什么污秽之物？住手！你在做什么？骆如影，你疯了！好，不愧是我宁夜晨的女人。这种死法，这种羞辱，比神魂俱灭还要痛苦10000倍。爷爷，看好了，这个老东西刚好拿来给咱们这一锅鱿鱼曲收个汁。讨厌，要辣辣的那种，收汁。满足你。那一刻，曾庇佑仙界无尽岁月的气运彻底斩断。夫君，
火再旺点，这一锅我要吃得干干净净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下锅。又来一个抢着下锅的。原始不可决，此乃定数。大人，救我！次子疯了，他要拿本尊受制，他要把仙界当食堂啊！我这辈子最烦2件事：第一，动我的几个闺女；第二，动我的锅。滚回去！如英，这老东西送礼送的正是时候。守墓大人，败了！这种年份的陈年大骨，用来熬高汤的，比蓝鲸的油脂还要提味。竟然被人用一把破菜刀剁下来熬了汤。汁还没说完呢，你走什么？夫君，这种深山野林里的老骨头，土腥味太重，寒气也大，多搁点大料压压胃，别让爷爷吃坏了肚子。夫人，尝尝咸的，味道正好。姐姐，快看，那边有条大鱼在游。降谱。如灵，你和爷爷先喝2碗垫垫肚子，我去把那条泥鳅抓回来。看好火，火要是灭了，你就进去给天尊陪葬。好嘞，爷您放心去。开门！外卖送年货的到了。祖宗啊，祖宗，您可千万别把火给我灭了！这要是真凉了，小的这条老命真就交代在这里了。魔头离去，正是吾等脱困之机。趁此良机，破仙锁链，活抓魔种，夺取9彩神骨，重塑吾等道心。魔种要发作了！天助我也！天助我也！魔头离开了，你们这群蝼蚁，等着和本尊一起陪葬吧！这魔种的力量足以湮灭一切。动手！此时不动，更待何时？杀了那魔种，来擒下那女魔某！住手！谁敢动魔祖大人的菜？谁敢动魔祖大人的闺女？滚开！这是什么？
谁敢伤我女儿，只有打死我，便让他永坠无间。这是什么怪物？不，这是虚无，太初的虚无！魔祖大人，救我呀！想跑，晚了。该死！这是什么鬼东西？去！洛神女，看在君臣一场的份上，饶过老夫，老夫愿献出神魂，永世为奴。夫君说过，老螃蟹的壳太硬，肉柴，得先拍碎了，鲜味才熬得出来。老祖，洛如灵，你这魔后，死来！不语，剔骨蛇。我找到了缓解女儿痛苦的特效药。小黑，加大火力，所有的糖豆都要为夜夜备好。得令，小的这就把这些糖豆给小公主加工了。魔鬼，他是魔鬼！放心，作为药引，你们不会死得太痛快，只是剔骨抽筋会稍微有点疼。这丫头又偷吃什么好东西了？看来得快点回去，免得这丫头把好东西都给糟蹋完了。夫人说的对，老东西骨头硬，但加工一下，也勉强能给小公主当下零嘴。娘亲切的糖豆好甜。洛如英，你这魔头，当真要将仙界斩尽杀绝吗？我只是在为我的女儿争取活下去的权利。你将我等视作刍狗，你又有什么权利践踏仙道法则？你们的法则是建立在我女儿的血肉之上，这种法则不要也罢。魔女欺天，吾等愿以万劫不复、永堕无间为代价，恭请仙界天道本源降临，震杀异端！异术挡诛。
不惜燃烧生命本源，与这仙界至高天道硬刚到底！我才离开多大一会儿，家里就飞进来这么大一只刺眼的苍蝇。夫君，完了，魔族大人又要开始做菜了。爷爷，这股力量，甜的。我是不是该给他配点番茄酱？吃个饭都不让人安生，家里破烂家电短路了，还想玩自爆？硬邦邦的，全是玻璃渣子一样的死板法则。这玩意儿是想崩坏我闺女的主牙吗？行了，餐前小点心吃完，该下锅炖鱼了。死了还想占我战乱？起锅，霸道绝伦的肉香混合着仙道法则的甘醇轰炸开锁锅之处，虚空裂肾虚空之中，连挣扎的资格都没有，便被彻底同化，成了这锅高汤里最鲜美的一抹底味。爷爷，慢点喝，娘吹吹，小心烫。爹爹，嘟嘟胀好难受。夫君，爷爷他怎么了？
是那群仙尊的道金里下了毒。夫君，你等着，我这就杀圣仙界。别急，没中毒，是贪吃惹的祸。这小丫头消化不良了。消化不良？更麻烦的是，这丫头体内的虚无之力根本不是我魔界的击灭之气，它的源头来自比仙魔两界更古老，在宇宙诞生之前便已存在的禁忌之地——归墟。归墟？闺女别怕，爹这就去趟归墟，给你拔2株太古剑木的根髓回来，给你当剑位消食片用。国宗，即便是我身为双华女帝之时，归墟也只是一个存在于最古老禁忌卷轴里的名字。夫君，我来。仙界的债讨完了，现在该算算你瞒着我受内伤的账。我没事。剑木灵泉，洗炼，这便是剑木精华。这点树根跑不了，但你的经脉再不治，以后还怎么抱爷爷？守住心神。小辈竟敢挥舞道身，拿命来！怎么吃顿饭的功夫又来一个？聒噪！魔尊大人，原来是您老人家莅临归墟，误会，天大的误会呀！
老奴之前伸出那只手，是见大人您锅里的高汤底味不够浓郁，想主动斩断手臂，孝敬您老拿去熬汤的呀。大人，这骨头汤还够喝吗？不够的话，老奴这儿还有一条腿，您随时拿去剔肉。你管这座远古大恐怖，仙界的终极禁忌，原来是个端茶倒水的大管家。魔尊大人，有句话老奴不知当讲不当讲。小公主殿下体内那股力量根本不属于咱们这片宇宙，那代表着归墟最深处，在所有纪元诞生之前，宇宙的第一个9点本源之胎的气息。所以，仙界天尊当初那个所谓的寄生神骨计划，在老奴看来，极有可能是来自某个更高维度存在的饲养局。想拿我女儿当饲料，有意思。看来这口锅还得换个更大的饲养局。哼，有意思。管他什么高维存在，什么破局，敢把主意打到我宁夜辰的女儿头上，我就把他们连带那个局一并剁碎，熬一锅万古未有的杂碎汤，请魔尊大人息怒，息怒啊！老奴多嘴，老奴张嘴，老奴愿为先锋，愿为大人您充当食材侦察兵，替您老人家盯紧那帮杂碎，保证他们什时候下锅，肉质最是肥美。碍事，滚去那儿看门，再有苍蝇飞进来，你知道后果。谢魔尊大人赐旨，老奴定不如命，誓死为大人您守好后院大门。还疼吗？爹爹坏。夜夜乖，爹爹没有欺负娘亲，爹爹在给娘亲治伤呢。爹爹坏，把娘亲弄哭了。除非爹爹亲亲娘亲，再亲亲夜夜，夜夜才能原谅你。听到了吗，夫人？这是命令。放心，天塌下来，有我给你挡着。来，张嘴。也不知道那帮饲养局的经不经得起我这口老锅炖煮。归墟深处，死寂是永恒的主题。环境太差，影响食欲。那个谁，看门的。嘿，在呢，老奴在呢。魔尊大人有何吩咐？是想建个行宫，还是修个魔殿？老奴这有上个字义流传下来的9万套顶级图纸，包您满意。弄个厨房，要亮堂，要干净，
要冬暖夏凉，还要有个能让闺女安安稳稳睡觉的软榻。这可是我在新主子面前表现的绝佳机会。起！曾几何时，我是高高在上、言出法碎的双华女帝，山珍海味、琼浆玉液，只需一个念头，便有无数仙官神仆奉上。我从未想过，家的烟火气是这般温暖，这般令人心安。夫君，我来帮你。好。用这个顺手些。身为女帝，我有着绝对的骄傲。我相信，凭自己的悟性，调动体内刚刚平稳下来与掌控力，区区切菜不在话下。我的亲娘哎！夫人这是在切菜还是在拆家？我怎么也想不到，如今竟会被一把小小的菜刀逼到如此狼狈的地步。堂堂一介女帝，竟在切菜上翻了车。夫人，刀不是这么用的。想学吗？我教你。切菜讲究的是一个顺字，不是用蛮力去对抗，而是要感受它本身法则的纹理，用你的力量去引导它顺势而为。落刀。老奴活了9个纪元，守了9个纪元的坟，终于磕到真的了。低维的蝼蚁们，吾乃远古神域第7收割者，下界本源之胎已散发出成熟的芬芳，奉远古神域最高指令，前来收割。夫人看好，这招叫庖丁解玉，专门用来处理那种肉质发柴、骨头又硬，还喜欢装神弄魔的杂碎。远古神域的收割者就这么被当成配菜给切了。夫人，学会了吗？今晚的加餐有了，就是不知道这所谓的各为远古神域，经不经得起我这口老锅炖？夫人，刚才我说的话，可还记得？夫君，你真厉害。好香！这是什么仙家滋味？老奴守了9个记忆，就为了这一口啊！
喝香香汤。慢点喝，小心烫。姐。这是夫人，多吃点，吃饱喝足了，带你们去端了他们的老巢，把锅砸在他们脸上。出门抄家，总不能让老婆孩子吹冷风受累。守墓人，哎，在呢，老奴在呢。滚去拉车。啊！下。大地级法相看门狗都是大地级，魔尊大人救命啊！夫君，吃太饱了，需要消消食。擅闯远古神域者，诛！给我夫人，刀不是用来硬扛的，感受法则的流转，腰再软些，不用犟。看清了吗，夫人？这诸天绝阵不过是个更大点的案板，而这些所谓的规则锁链，也只是纹理分明的太古龙筋罢了。姐姐娘亲真好看。不要打扰人家睡觉嘛。这哪里是破阵，这分明是在撩拨整个远古神域啊！走吧，夫人。门后又将是怎样的食材在等待着我这口老锅？
脏了我带着毁天灭地的血。魔宗影响时运。神迹，旷古烁今的神迹啊！老奴又要见证历史了呀！走吧，带你们出去透透气，饭后散步。这一仗收录盛典，这一仗列为归墟镇族之宝。福杰，福杰。夫君，谢谢。爷爷娘亲，爷爷抓到了！低维变数入侵，释放太古神法，净化污染源，将变数个体神魂剥离，投入永劫炼狱。完了。是远古神域裁决者，娘亲，爷爷怕！完了呀！高维降维大忌啊！魔尊大人，这次真要被一锅端了！此等艺术法则必须许。谁给你的胆子，敢站得比本尊高？神体遭受不可逆锁定。夫人，别紧张。这满天的破铜烂铁，可是给你练习切菜的。看好，感受它的纹理。最后一刀，夫人。英国之超越技术，留下漆黑的空间裂痕。警告：逻辑重组失败，判定为极度危险艺术，开启最终归零程序。做饭最忌讳的就是食材不老实。想自爆？吓哭我女儿还想逃避惩罚？做梦！
勉强能用。这2天火候不够，拿这些碎渣当野柴火锅，凑合。爷，原来如此，这所谓的牧场，水比我想象的还要深。这气息，这血脉共鸣，难道夫人是远古神域流落民间的真假千金？废话真多。姐姐，娘亲变成发光的大奔跑了。乖，别闹，你娘亲在升级。夫君，我好像听到了这个第7牧场的呼唤。有意思，既然他敢呼唤你，那咱们就去看看，到底藏着什么肥美的大鱼。那个长得好像超大号的冰糖葫，爷爷想吃。乖，别急，等爹爹把这儿的主人端了，这些气泡都拿来给你当饭后零食，捏着玩。0号容器本源，身份确认，最高权限者欢迎回归。我亲爱的0号容器，你终于回来了，还带回了这颗彻底成熟的本源果实。为了培育出这颗能吞噬虚无的完美果实，我可是等了整整3个纪元了。为什么这张脸和我如此相像？太饿了。爷爷乖，爹爹先把这只苍蝇拍死，免得影响你吃糖葫芦。爷爷乖，爹爹先把这只苍蝇拍死。有意思，一个低维世界的变数竟能无视我的神威，看来是我的0号容器在外面沾染了不干净的东西。我亲爱的容器，别用那种眼神看我，从某种意义上说，
我算是你的父亲。你，包括你那所谓的双华仙骨，都不过是我无数纪元前闲来无事，从一滴神血中分离出来，投入低维世界的鱼饵罢了。我本以为这鱼饵会吸引来一些不错的小鱼，没想到它竟失控了，还擅自结合一个低维生灵，孕育出了如此完美的果实。这真是意外之喜啊！原来我引以为傲的仙骨，我曾经的生父，我的一切，都只是一场骗局。说完了。说完了。你养的鱼咬了我的钩，所以现在连鱼带鱼塘都是我的了。放肆！不让你见识神与虫的差距，你不会明白自己的处境。你不是这个维度的生灵。现在才发现饲养员是吗？很不巧，我来也是进货的。狂妄！我要让你们一家在永劫炼狱的误会之火中哀嚎整整10个纪元！别急，夫人，看戏。终极的神妖归我了！低维的蝼蚁，你再强也无法理解维度的差距，你拦不住我！哇，爹爹，是草莓味的软糖耶，好好吃！只要你让他停下，我愿意臣服，我愿意将整个第7工厂都献给你。救我！只要你让他停下，我愿为奴为仆。叶叶乖，慢点吃，别噎着。这块肉活了3个纪元，纤维太粗，有点老。爹爹给你撒点调料提提味。疯子！怪物！你们一家都是怪物！放开我！我是远古神域的贵族，你们会遭到整个神域的追杀！既然活不成，那整个牧场都给我陪葬吧！吃饭的时候不许掀桌子，这是家教。
变故发生在电光石火之间。这一世，我不会再让你璀璨鲜光。神圣古老的远古仙道符文如活过来一般，顺着后心心化泪影。老祖再也不敢了。恭喜夫人，喜提新牧场一座。爷爷的好大好冰糖葫芦呢。别急，这就给你做。哇，糖葫芦！下界变数，竟敢吞噬无足木者，当诛！老婆，快去神厨里拿个最大的盆来，今天有顶级的爆炒大腰子，自己送上门了。当诛！同时浑浊，一看就是活了太久，肝火旺盛，体内毒素沉积。不过个头倒是够大，这种上了年份的老货最适合爆炒。锅都还没热，你往哪儿跑？金灿灿的，就是活得太久，肉质偏柴，腥气重了点。夫君，锅来了。放那儿吧。不要吃我！仙果，夫君，爷爷他。没事。不是消化不良，
是那颗腰子被炒得太透了，把藏在最里面的秘密给逼出来了。别看，脏。这里比花海还漂亮。回来。终于回来了。你是谁？3个纪元前，天外之慧降临，污染了我的花园。我的同伴们，那些织梦者，尽数堕落，化作了丑陋的饲养者。他们将我亲手培育的世界之花践踏成泥，改造成了肮脏的牧场。我燃烧了自己的一切，将最后一丝纯净的本源化作信标，投入无尽的低维之海，期盼着奇迹的出现。我的信标找到了一个不错的载体，它甚至与一个我完全无法解析的变数结合了，然后诞生了你，一个完美的能够吞噬天外之慧，能够净化一切，让这座枯萎的花园重新焕发生机的终极之果。归来吧，我的孩子，回到你的王座，让这片凋零的宇宙在你的光辉下重生。爷爷不要！爷爷要和爹爹娘亲在一起。放肆！我是这座神庭的意志，是第一园丁息。我创造了你，赋予了你生命与存在的意义。你的使命便是净化这片污秽，重塑花园。这是你与生俱来的天命，不容你拒绝。你说完了？首先，她是我女儿，不是你的什么果子。其次，我女儿的天命是什么？你说了不算，我说了才算。你的花园也好，你的执念也罢，都与我们无关。现在，我们要回家吃饭了。我说了，在果实归位之前，谁也别想离开我的花园。变数
我承认你很强，但是在这座神庭之中，我便是创始神。我不会杀你们，但我会将你们永恒的囚禁于此，直到我的孩子想通为止。这棵树木质紧密，灵气充沛，用来当柴火，火力应该很足。这些水晶花敲碎到当冰糖时，味道应该不错。还有那条河，有了！夫人，别走了！我突然想起来，咱们的房车好像还缺一个足够智能的车载语音助手。愚蠢的蝼蚁，死到临头还在胡言乱语。既然你们不愿体面，那本神就帮你们体面。神言永恒放逐。别怕，一点小戏法罢了，看爹爹怎么给他变美。你这地板质量不行啊，空苦无重。荒谬！试图调动整座神庭最本压再次攀升。行了，少折腾。既然你这破园子拦着不让走，那咱们就留下来，进点货。老婆，拿麻袋。万古石墨，哼，当烧烤签子正合适。我的手！别叫唤，还没完呢。这水灵气纯度极高，无根之水，熬高汤绝对是一绝。抽水马达启动。这就破防了，心理素质太差了。放开本神，你这个野蛮人！嗓门还挺大。你到底对我做了什么？别嚎了，给你找了个包吃包住的新工作。来，测试一下音响。先来一段报战语。做梦！士可杀不可辱，我宁死不屈。爷爷，刚才那个没熟透的脆骨糖果，你想吃原味的还是孜然味的？爹爹，爷爷要吃加辣孜然味的。我爸。好了，家人们，安全带系好，出发，回家开饭。爹爹，爷爷的糖葫芦吃完了，下一个吃什么？先喝口水润润嗓子，刚吃了那么一大串，当心积食。前方3000光年处侦测到高强度法则乱流，建议绕行。法则乱条，什么成色？能吃吗？该乱流性质为湮灭与破碎的混合体，不具备任何可食用价值，请立即规避。正好，锅里那口大腰子的油还没倒掉，拉过去炸点薯条，物尽其用。没什么，我是说，主人您真是个持家有道的疯啊不，天才！西西子这就为您规划最短的食材采集路线。夫君，我们这是要去哪儿？回家。家？回妖域森林那间小院，后院的菜该浇水了。
最主要的是，答应给你和日夜做的百鸟朝凤宴，食材都齐了，总得找个舒服的地方开火。侦测到未知高位能量源，这股气息，不可能，他们不是早就……西西子，这是什么？是织梦者的气息，不，比那更古老、更纯粹。这是第一世听在被污染前才有的幻想之河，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快掉头，这里面有大恐怖！恐怖？还有比我女儿的胃口更恐怖的东西？迷途的旅人，欢迎来到织梦渡，此地乃归墟之中唯一的安眠之所。不知阁下是路过打尖，还是想要住店？爹爹，什么是打尖？可以吃吗？住店管饭吗？管。只是我这小店不收金银，不收神石，只收一样东西：故事。一个好故事，可换一宿安眠；一个足以让我动容的故事，可换一餐美梦。梦能当饭吃，没嚼头，不管饱，味道淡。那阁下是想打尖？你们这儿的野味看起来倒是不错，那条鱼就是鳞片多了点，得先刮干净。还有那只鸟，肉质紧实，适合做成手撕鸡。爹，那个鱼看起来好好吃，比上次在禁地里吃的鱿鱼须乎还亮。我们无意冒犯，只是想寻一条回家的路。回家？归墟之中没有方向，所谓的家，早已在你们踏入此地时便断了因果。但在这里，或许有你们想要的答案。织梦渡是所有破碎世界的终点，我是这里的守梦人文霄。想要找到回家的路，你们需要做的不是走，而是织，用你们的记忆为丝线，在这片虚无中重新将那条路编织出来。退下！西西子，分析一下。报告，该河流为纯粹概念能量体，与小主人的本源之胎属性完全算对，一旦接触，将引发不可逆的湮灭反应，其威力足以将10个地气墨从概念层面彻底抹灭。哦，威力这么大，那不是正好可以做成跳跳糖？乖，先吃这个，垫垫肚子。坚守了无数纪元的世界观，在这一刻彻底碎裂。此地名为一梦阁，是招待贵客的地方。甜的，哇，这里好漂亮！两位请坐。阁下说想吃美梦，请。
这是神王开天梦，是一位太古神王在陨落前留下的最巅峰的记忆。就这，一股子铁锈味，还带着点陈年老灰的呛鼻感，不好吃。此为剑仙红尘梦，是一位情场失意的剑仙留下的毕生唯一的温柔。太淡了，寡淡如水，一点味道都没有，跟喝白开水似的。夫君，要不让我来试试？此乃霜华万古。爹爹娘亲，爷爷饿。等等，小友若是饿了，我这里还有一道特殊的梦，这是我最初编织的，也是最纯粹的一个梦，名为甜点王国。里面的一切都是最本源的喜悦与甜蜜所化。这个可以吃吗？不好吃，这个菜没放盐。爹爹，爷爷要吃肉肉，要吃咸的。确实一点盐味都没有，而且火候也不对。看来今天得让你见识见识，什么才叫真正的梦里吃喜。行了，别哭了，爹爹这就给你做顿好的，管饱。喂，那个吹箫的，什么？我说把刚才那个被我女儿啃了一半的梦重新弄一个出来，搞快点，锅都快凉了。那是唯一的。没有了？那你这渡口是黑店啊？菜单上的菜说没就没。看好了，今天就教你一手，什么叫无中生有。这不可能！去吧，这次管够。原来梦还可以是这个味道的，原来创造的极致是烹饪。怎么样，我这道爆炒童话火候还可以吧？你究竟是谁？一个厨子兼家庭主妇。行了，饭也吃了，该上路了。说吧，回家的路具体怎么织？有没有快捷套线？比如加急的？阁下说笑了，在你面前，文霄这点微末道行不过是班门弄斧。回家的路在归墟之中，想要找到它，就需要用自身最深刻的记忆为引。寻常生灵需要耗费无数岁月，寻找与自己记忆匹配的丝线，一点点编织。或许只需要一张菜谱。是的，您要回的那个家，那个妖域森林的小院，在归墟的法则之海里，也有其对应的味道。懂了。猛火爆炒，讲究的就是一个锅气。老婆，爷爷，走了，回家吃饭。阁下，敢问尊姓大名？我叫叶晨，一个只想回家给老婆孩子做饭的男人罢了。
确实是道。爹爹，我们到家了！到家了。哇，有蝴蝶！夫君，有点乱，我来打扫一下。用不着那么麻烦。不错，比上次干净。开饭。爹爹，这是什么呀？好大一根木头！烧火棍。火力足，耐烧，不错。你要干什么？别碰我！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们家的智能门铃。你竟敢如此辱我！我可是……你要是敢罢工，我就拿你去给郭店教。不孝后辈，月无痕，携妖域万族，恭迎老祖归位。爹爹，外面有大狗狗在叫，好吵，爷爷害怕。小妖月无痕，终于盼到您老人家回妖域了。谁是你老祖？少在这攀亲结故，再敢大呼小叫，吵到我女儿睡觉，今晚的菜谱就加一道爆炒狐狸尾巴，刚好9条切成段，配上神厨里的爆辣酱，够炒一大盘了。不敢了，不敢了，小妖再也不敢了。去，把院子外面那些碍眼的杂草都给我除干净。记住，敢弄出一点声音，吵到我女儿午睡，我就扒了你的皮。给我家门口做块脚垫。夫人，你现在的样子，比我见过的任何高危食材都要诱人。
从今天起，本皇生是小院的保安，死是小院的死保安。谁敢来打扰老祖和主母造二胎，本皇就第一个跟他拼命！